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王峰。这两天最有意思的一个军事动态，就是有7艘万吨滚装船南下台海。这个大动静引发了美军的高度关注，美军还出动侦察机前来偷窥。来自荷兰的一篇网络文章指出，当地时间8月17号，美国军事专家汤姆·舒加特援引 AIS 船舶信息平台消息称，有7艘中国民用滚装船出现异动，他们突然脱离平常的民用航线，组成船队南下。其中，渤海赞珠号、渤海宝珠号、渤海匪珠号、中华复兴号这4艘渤海13株系列滚装船打头阵，永兴岛号、长山岛号和普陀岛号3艘殿后。过去1年之间，岛内媒体也很关注大陆的这个军事动态。台媒报道称，根据美国国防部2023年10月份公布的中国军力报告指出，中国民用滚装船在对台海作战中具备军事潜力。报告中还特别列出一个小章节，透过近年民用滚装船在参与解放军军演中的角色及运用，借此分析它可能的实战用途。岛内梅花新闻网在去年1月份的报道中提到，2024年开始，大陆各船厂内将有大量大型滚装远洋船完工并交付使用。这些10几层楼高的巨无霸将成为解放军跨海作战的利器，可让解放军拥有一次性投送军级部队的能力。报道说，据大陆海外智库统计，仅以现在的订单来算，在2023年到2026年这4年之中，完工交付的大型滚装船总数就将在200艘左右，是2015年到2022年的2倍。其中招商局金陵造船厂是手握订单数量最多的，在这4年之中，该船厂将交付56艘大型滚装船，在2023年的时候，便有商用卫星拍到金陵造船厂内同时建造的近10艘大型滚装船。除了金陵造船厂，中船、广州等船厂也都拿到了一定数量的订单。然而，大陆的动作很快，从造船到下水启用，如今这些巨无霸级的大型滚装远洋船已经开始在跃跃欲试，准备在统一大业任务上大显身手。单手戳核弹微博8月19号的信息说，根据公开 AIS 信号显示，东大的至少7艘滚装船一起南下，不是博主分析认为这是要在南方进行进一步的抢滩登陆演练，更加贴近实际使用环境。对于这一般大阵仗，美军也是十分重视，派出了 C-135W 侦察机在东海、黄海上空晃悠了半天进行抵近侦察。我们可以从美国方面的卫星图像和大陆的卫星图像清清楚楚地看到这7艘万吨滚装船往台海的方向飞奔南下，7条巨无霸排成一路长龙。我想这个动静，不要说美军看了吓了一大跳，台湾方面肯定也是魂不守舍。来自荷兰的网络文章报道说，西太美军之所以在第一时间就派出侦察机收集情报，是因为他们心里清楚，东部战区解放军拥有很高的战备水平，对台一线部队普遍具备冷启动的能力，所以哪怕滚装船队南下，有 99% 的概率是来参加演训的，他们也必须派出侦察机确认，生怕那 1% 的概率是解放军在为即将到来的对台军事行动集结兵力。作者还从2个方面做出了分析点评。西太美军的这一种担忧并非空穴来风，主要源自于2个原因。第一，从2024年的联合利剑 204A 演习开始，东部战区解放军就已经
能够在西太美军侦察机反应过来之前，完成调配物资、集结部队的战前准备，直到演习正式打响之后，西太美军才后知后觉，慌忙起飞多架侦察机收集情报。那一种被动的感觉让他们至今心有余悸。第二，台海地区在最近2年局势急速升温，气氛越来越紧张，解放军的备战节奏也明显加快。这一点在近期解放军的台海演训活动当中体现得淋漓尽致。无论是航母、两攻编队前出台岛东部海域，还是北部、中部战区陆军部队演练跨战区调动，都充满了浓厚的实战氛围。这都在向外界表明，我们的对台军事准备绝不是说说而已。所以哪怕美军自己也觉得滚装船队大概率是来演习的，而非真的要采取军事行动，但不亲眼确认一下，他们始终寝食难安。我认为这一场规模空前的滚装船演训具有相当重要的意义。第一，它代表大陆正在把统一作战的演训进一步的细致化，进一步的实战化。例如网络文章也说，这次滚装船队大举南下，没准是要参加一场全要素登陆演习。全要素演习顾名思义，就是要把战场上所有的要素都搬到演习场上，在不真打仗的情况下，把打仗的一切流程走一遍，相当于是实战彩排。古话说秣马厉兵，整个带弹。古话说养兵千日，用在一时。这一次滚装船大规模的全要素登陆演习，绝对不仅止于敲打台当局、警告境外势力这么简单的政治目的，这应该是吹响集结号之前一个重要的热身动作。引 AIS 船舶信息平台消息称，有7艘中国民用滚装船出现异动，他们突然脱离平常的民用航线，组成船队南下。其中，渤海赞珠号、渤海宝珠号、渤海匪珠号、中华复兴号这4艘渤海13株系列滚装船打头阵，永兴岛号、长山岛号和普陀岛号3艘殿后。过去1年之间，岛内媒体也很关注大陆的这个军事动态。台媒报道称，根据美国国防部2023年10月份公布的中国军力报告指出，中国民用滚